好消息，好消息！战舰皮肤大促销，这款皮肤不增加隐蔽，不增加攻击，没有任何特效，没有附加技能，更不适用于大地以外的所有战舰。现在购买额外赠送绝版小红旗，外加1吨纯铜大金条。现在购买不要6万，不要7000，仅需360元，月件礼包带回家。360元你买得到吃亏，买得到上当。你啥都买不了，你个穷逼！今天这个皮肤礼包直接给我整不会了，就一个皮肤你卖360，除了船体上挂了2根绳子，你还有啥？虽然我不喜欢那些花里胡哨闪闪发光的皮肤，虽然这款皮肤很写实，很符合游戏风格，但是你这个价格是不是有点高了？它只是一个皮肤呀，这个钱买4个战令它不香吗？当然了，皮肤这个东西跟武器和战舰不同，有没有都不会影响你的游戏体验，它就是卖1万块也是一个愿打一个愿挨的事，咱们这些穷逼也没资格反对。我反对这门亲事。我来说什么？人家郎才女貌天生一对，轮到你这个妖怪来反对？